大家好，那我们就开始上课吧。好，那今天的规划是这样，我们剩下一点点 Q learning 的部分把它讲完。那接下来呢要讲 active quitting， 然后作业4-3就是 active quitting。那等一下快5点的时候会请助教来讲一下作业4-3，然后讲一些 active quitting 之后要讲说，假设在 reinforcement learning 里面碰到 reward 非常 sparse 的情况怎么办，然后呢最后会讲说如果完全没有 reward 的时候要怎么办，那完全没有 reward 的状况叫做 imitation learning， 那个这个我们等一下再说。好，那今天呢这个首先跟大家继续讲一下 Q learning。 那其实跟这个 policy gradient based 的方法比起来啊， Q learning 其实是比较稳的。Policy gradient 其实没有太多游戏是玩得起来的。你看，看我们作业4-1是要做那个碰啊，4-2是要做 breaking。那为什么这个4-1不用 breaking 呢？因为policy gradient 在 breaking 上是做不太起来的。啊，所以policy gradient 其实比较不稳，尤其在没有 PTO 之前，你很难用 policy gradient 做什么事情。那 Q learning 相对而言是比较稳的。所以看最早啊，这个 deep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开始受到大家注意，最早的那个。DeepMind 的 paper 呢 ，Deep Reinforcement Learning 来玩 Atari 游戏，用的就是 Q Learning。那我觉得 Q Learning 比较容易 train， 比较好 train， 容易 train 的一个理由是，我们说在 Q Learning 里面，你只要能够 estimate 出 Q function， 就保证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比较好的 policy。也就是你只要能够 estimate 出 Q function， 就保证你可以 improve 你的 policy。而 estimate Q function 这件事情并是比较容易的，为什么？因为它就是一个 regression 的 problem， 在这个 regression problem 里面，你可以轻易的知道说你现在 model learn 的是不是越来越好，你只要看那个 regression 的 loss 有没有下降，你就知道说你的 model learn 的好不好。所以 estimate Q function 相较于 learn 一个 policy 是比较容易的，然后你只要 estimate Q function 就可以保证说你现在一定会得到比较好的 policy。 所以一般而言 Q learning 是比较容易操作。那 Q learning 有什么问题呢？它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它没办法处理，它不太容易，也不是说没有办法，但它不太容易处理 continuous 的 action。 很多时候你的 action 是 continuous 的。什么时候你的 action 会是 continuous 的呢？在作业里面啊，我们都只玩 Atari 的游戏，你的 agent 呢只需要决定比如说上下左右，这种 action 是 discrete 的。但很多时候你的 action 是 continuous 的。比如来说，假设你的 agent 要做的事情是开自驾车，他要决定说他方向盘要左转几度右转几度，这个是 continuous。 假设你的 agent 是一个机器人，他的每一个 action 对应到的就是他的，假如他身上有10个关节，他的每一个 action 就对应到他身上的这50个关节的角度，而那些角度也是 continuous 的。所以很多时候你的 action 并不是一个 discrete 的东西，它是一个 vector，然后这个 vector 里面它的每一个 dimension 对应的 value 都是 real number， 它是 continuous 的。假设你的 action 是 continuous 的时候，做 Q learning 就会有困难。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说在做 Q learning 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步是你要能够解这个 optimization 的 problem。 你 estimate 出 Q function Q of SA 以后，你必须要找到一个 A 它可以让 Q of SA 的值最大。假设 A 是 discrete 的，那 A 的可能性都是有限的。比如来说 Atari 的小游戏里面， A 就是上下左右跟开火，它是有限的，你可以把每一个可能的 action 都带到 Q 里面算它的 Q value。 但是假如 A 是 continuous 的，你就很麻烦，这个 continuous 的 action 你无法穷举说 continuous action， 试试看哪一个 continuous action 可以让 Q 的 value 最大。所以怎么办呢？那在概念上反正我们就是要能够解这个问题，但是怎么解这个问题呢，就有各种不同的 solution。 第一个 solution 是假设你不知道怎么解这个问题，因为 A 是很多的， A 是没有办法穷举的，那怎么办？用 sample 的 sample 出大 N 个可能的 A， 一个一个带到 Q function 里面，那看谁最快。那这个方法其实也不会太不 efficient， 因为其实你真的在运算的时候你会用 GPU， 所以你一次会把 N 个 continuous action 都丢到 Q function 里面，一次得到 N 个 Q value， 然后看谁最大。但当然这不是一个非常精确的做法，因为你真的没有办法做太多的 sample， 所以你 estimate 出来的 Q value， 你最后决定的 action 可能不是非常的精确啊，这是第一个 solution。 好，那第二个 solution 是什么呢？今天既然我们要解的是一个 optimization 的 problem， 你会不会解这种 optimization 的 problem 呢？你其实是会的，因为你其实可以用 gradient descent 的方法来解这个 optimization problem。 我们现在其实是要 maximize 我们的 objective function， 我们是要 maximize 一个东西，这是 gradient descent， 这是 gradient ascent， 我的意思是一样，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
你就把 A 当作是你的 parameter， 然后你要找一组 A 去 maximize 你的 Q function， 那你用 gradient ascent 去 update A 的 value， 最后看看你能不能够找到一个 A 去 maximize 你的 Q function， 也就是你的 objective function。 当然这样子你会遇到的问题就是 global maxima 的问题，不见得能够真的找到最 optimal 的结果，而且这个运算量显然很大，因为你要 iterative 的去 update 你的 A。 我们train 的 network 就很花时间了嘛，今天这个如果你是用这样子 gradient ascent 的方法呢来处理这 continuous problem， 等于是你每次要决定要 take 哪一个 action 的时候，你都还要做一次 train network 的 process， 那这个显然运算量是很大的。这是第二个 solution。 那第三个 solution 呢，这是有点神奇，第三个 solution 是特别 design 一个 network 的架构，特别 design 你的 Q function， 使得解那个 argmax 的 problem 变得非常容易。也就是这边的 Q function 不是一个 general Q function，特别设计一下它的样子，让你要找哪一个 A 可以让这个 Q function 最大的时候非常容易。那这边是一个例子，这边有我们的 Q function， 然后说这个 Q function 它的做法是这样 ，input 一个 S， input 你的 state S， 通常它就是一个 image， 也会它可以用一个向量或者是用一个 matrix 来表示。好 ，input 这个 S， 这个 Q function 会 output 三个东西，它会 output mute of S， 这是一个 vector。它会 output sigma of s， 这个 sigma of s 呢是一个 matrix， 它会 output v of s， 这边 v of s 呢是一个 scalar。 然后 output 这三个东西以后，我们知道说 q function 其实是吃一个 s 跟 a， 然后决定一个 value， 对不对？ q function 意思是说在某一个 state take 某一个 action 的时候，你 expect 的 reward 多大。到目前为止这个 q function 只吃 s， 它还没有吃 a 进来。 a 在哪里呢？ a 在当这个 q function 吐出 newSigma 跟 V 的时候，我们才把 S 引入，用 A 跟这三个东西互相作用一下，你才算出最终的 Q value。 A 怎么和这三个东西互相作用呢？那作用方法就写在下面这个地方哦。所以实际上 Q 的 SA， 你的 Q function 的运作方式是先 input S， 让你得到 mu sigma 跟 V， 然后再 input A， 然后接下来的计算方法是把 A 跟 mu 相减，A 跟 mu 相减。注意一下 ，A 是一个 ，A 现在是 continuous 的 action， 所以它也是一个 vector。就假设你现在当做机器人的话，这个 vector 的每一个 dimension 可能就对应到机器人的某一个关节，它的数值就是那个关节的角度。好，所以 A 是一个 vector。好，你把 A 的这个 vector 减掉 mu 的这个 vector 去 transpose， 哦，所以它是一个横的 vector， 它是倒下来的 vector。然后 sigma 呢是一个 matrix。然后 A 减掉 mu of s， 这两个都是 vector， 这两个都是 vector， 减掉以后还是一个数的 vector。 然后接下来你把这一个 vector 乘上这个 matrix 再乘上这个 vector， 你得到的是什么？你得到的是一个 scalar， 对不对？你得到的是一个 scalar， 对不对？有学过线性代数的人都知道。好，把这个 scalar 呢再加上 v of s， 得到另外一个 scalar， 这个数值就是你的 q of sa， 就是你的 q value，然后就是你的 Q value。 好，那接下来啊，假设我们的 Q of SA 定义成这个样子，我们要怎么找到一个 A 去 maximize 这个 Q value 呢？其实这个 solution 非常简单，因为我们把 formulation 写成这样。那什么样的 A 可以让这个 Q function 最终的值最大呢？什么样的 A 可以让这个 Q function 最终的值最大呢？因为这边这一项啊，这个 A 减 mu 乘 sigma再乘上 A 减 mu 这一项一定是正的，一定是正的。然后前面呢乘上一个负号，所以第一项啊，就假设我们不要看这个负号的话，第一项这个值越小，你的最终的 Q value 就越大，因为我们是把 V 减掉第一项，所以第一项假设不要看这个负号的话，第一项的值越小，最后的 Q value 就越大。怎么让第一项的值最小呢？你直接把 A 代 mu 让它变零，就会让第一项的值最小。这样大家问题，哎，你请说，怎么写错啊？它是一个 matrix。 你这个问题问得很好。假设它是不是正定的，是吗？你说如果它不是正定的话，它有可能会出现这个 negative 的 value。好，对，其实有假设它是正定的。这边少讲一个东西，这边这个，因为你知道这个东西就像是那个高选的 distribution， 所以 mu 就是高选的 mean，
sigma 就是 Gaussian 的 variance， 对不对？但是 variance 是一个positive definite 的 matrix， 所以其实怎么样让这个 sigma 一定是 positive definite 的 matrix 呢？其实在 Q 派里面，它不是直接 output sigma， 就如果直接 output 一个 sigma， 它可能不见得是那个 positive definite matrix， 它其实是 output 一个 matrix， 然后再把那个 matrix 跟另外一个 matrix 做 transpose 相乘，然后可以确保它是 positive definite 的，就是这样。好，所以这边确实是漏讲了一块。好，所以感谢你有特别提出来啊，感谢你有特别提出来。想问一下你叫什么名字哈？好，谢谢。好，所以这样大家听得懂吗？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好，所以这边要强调点就是说，实际上它不是直接 output 一个 matrix， 它其实不是 output 一个 matrix。你再去那个 paper 里面 check 一下它的 trick， 它可以保证说 sigma 是 positive definite。好，所以今天前面这一项啊，因为 sigma 是 positive definite， 所以它一定是正的啊，它一定是正的。好，所以现在怎么让它值最小呢？你就把 a 代 mu of s， 今天把 a 代 mu of s， 你把 a 代 mu of s 以后呢，你可以让 q 的值最大，所以这个 problem 就解了。所以今天假设要你 arg max 这个东西，虽然 in general 而言，如果 q 是一个 general function， 你很难算，但是我们这边 specifically design 了这个 q 的 function， 所以 a 只要设 mu of s， 那我们就得到 maximum 的 value。 你在解这个 arg max 的 problem 的时候呢，就变得非常的容易。好，那所以其实 Q learning 也不是不能够用在那个continuous case， 是可以用的，只是就是有一些局限，就是你的 function 就不能够随便乱设，它必须有一些限制。那用刚才那个方法啊，其实用在那个 robotics 上面看起来是可以得到一些不错的结果。那这个是文献上的例子啊，就是用那个 Q learning 呢来认这个机械手臂。那这个机械手臂他有两个 agent， 学习开门。然后后面有另外一个机器人，两个人一起学，准备 data 比较快。我们知道最后有个 buffer 嘛，就是两个人一起学 buffer 就比较快。我觉得调戏他这样。对，不会欺负他。哦，所以这个就这样子，他看起来蛮强的，这边有一大堆 A， 有一大堆机器手臂。好，所以看起来用这招还是可以用。好，那第四招什么？第四招就是你就不要用 Q learning， 这样用 Q learning 处理 continuous 的action 呢，还是比较麻烦的。那到目前为止呢，我们讲了 policy based 的方法，我们讲了 PPO， 这是上周讲的。上周呢讲了 value based 的方法，也就是 Q learning。但是这两者呢其实是可以结合在一起的，也就是 act quickly 的方法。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下一页投影片呢。